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。我们本节课为大家介绍一下免 VIP 下载背景音乐以及音效。因为有很多的背景音乐都需要升级为 VIP， 或者说付费才能够下载的。那么这种呢，我们就没有必要去付费下载，我们有其他的方式可以把它找到。这里推荐两种，第一种就是背景音乐的下载，或者说背景音效的下载，纯音乐就没有人唱歌的那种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疯狂音乐搜索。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先打开第一个网址吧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背景音乐的一个下载，这里有一个配乐，然后呢，这里有一个影视配乐，这个网址我们把它复制下来。比如你是做恐怖电影解说的，那么这里呢就有一个悬念，或者说恐怖，我们先来听一听悬念的，把声音开大一点点哈。鼠标放上去，点击，听第二个吧。这种背景音乐呢，就非常适合我们做那些很恐怖、很紧张的那些背景音乐。对吧？背景音乐都非常不错的。好，那么这个音乐怎么下载呢？如果你点击下载，它会提示你登录，然后要付费。它这个是一个付费的有会员特权的一个网站。我们这里要怎么下载呢？我们这里先让它播放一个，然后这里就有一个从该页面下载音频。因为我们刚才听了几个音频，它这里就会有几个显示，这也就是我们推荐大家用 IDM 下载器的原因。我们点击，然后点击一个，它这里就开始下载了。打开文件，我们来听一听。好，这里就下载下来了。我们再下载一个悬念的，打开，同样也下载下来了。这里对应的就是这一个，所以从这里下载呢，我们也不用付费，非常简单。同样的，其他的也是一样，紧张的，还有恐怖的。好，这里呢，我们推荐大家用这种方法去免费的下载。这是背景音乐，同样的音效这边也有。提示登录，我们也不登录。这些音效也是可以通过刚才的方法去下载的。当然，这只是其中的一个网址，我们也可以百度搜索一下背景音乐下载，就会有很多很多的网址。我们随便打开一个，这种也有背景音乐的，当然它的没有那些分类也有在这个地方比如说我们选择一个恐怖，听一个。更多的它是偏向于会场的我们这里选择配乐，然后选择一个影视恐怖，随便选择一个。好，那这些音乐呢，同样也是可以下载的。点击这个地方，然后就把它下载下来了。另外的话，我们要下载音乐，也就是那些歌星歌手唱的歌，怎么去下载呢？我们要通过这么一个网址，疯狂音乐搜索，直接在这里搜索名称。比如说有很多歌曲它是需要 VIP 下载的，在这里呢，我们就可以搜索一些歌曲，直接在这里搜索名称，然后点击搜索，就可以直接下载下来。同样的，我们也可以在百度上来进行搜索，比如说我们搜索周杰伦的《晴天》这首歌，这里就有了。它是需要付费的，对吧？我们点进去，点击播放，
它要付费才能够试听。我们在这个网站来看需不需要付费，搜索晴天，它是在 QQ 音乐上，我们这里选择 QQ 音乐，QQ 音乐搜索，这里呢就已经找出来了，可以试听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就有相关的链接，然后我们复制链接就可以下载了。同样的方法也很多，也可以找其他的什么音乐解析相关的网址，这样也是可以找到的。那么音乐的下载呢，我们就介绍到这里。